发现一个非常实用的技能啊，用 AI 给产品做动态光效真的太好看了，而且自带音效，但是很多小伙伴还不懂具体的操作。那么今天我们继续出一个详细的教程，完之后呢，你就会发现挺简单的。老规矩，关注收藏赞，咱们直接开干。首先在图片 4.5 中添加你自家的产品原片进来，然后把前面的提示词复制粘贴进来，直接生成，就可以得到非常好看的光效效果。小伙伴说跟自家产品不像也没有关系，导入一张你自家产品的结构图，同样的方法也可以生成啊。OK， 选中一张自己满意的，直接保存到相册，然后来到视频生成，选择视频 3.5 Pro， 只有这个模式可以自带音效啊。那如果你觉得积分耗的比较多，然后自己又可以配音的话呢，那你选择 3.0 也可以。这里我们选择视频 3.5 的首尾帧功能，然后输入好这么一段提示词，看一下这里加了一个自动配套光效配音，禁止人声和背景音乐。对，这样我们就得到了一个非常高级的光效产品效果了。